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莹。一说到冬瓜和肉，大家第一时间想到的肯定就是冬瓜肉丸汤。今天分享一个不一样的做法，我个人感觉比肉丸子的口感更好更香，汤汁喝起来也是特别的鲜美。首先准备一块去皮的冬瓜，切成大块，再改刀切成块，切好收入碗中。这是提前泼发好的香菇，也切成条，一个去皮的西红柿，像这样先横竖各切几刀，不要切断，然后把西红柿立起来切成块，这样切出来的西红柿大小更均匀。切好收入碗中，准备适量的大葱切成葱花，生姜切成姜末备用。再准备一块猪肉，先切成厚片。准备一盘干淀粉，把切好的肉片放里面滚几圈，让表面都裹上一层淀粉。案板上也撒上一些淀粉，把肉片放在上面，用擀面杖在肉的表面反复的敲打一会儿，不用特别用力，不然肉片容易发粘，而且容易断开。一面敲一会儿，再翻过来敲另一面。如果感到肉片的表面有一些发粘，可以再撒上一点干淀粉。做这一步不要嫌麻烦，直到肉片变成有些半透明的状态就行了。留下这次要吃的，剩下的装在保鲜袋里冷冻保存。把这次要吃的几片肉叠在一起，切两刀。把一片肉分成四份，然后一层一层的揭开备用。锅里油热以后，倒入小葱花和姜末，先把香味炒出来，再把切好的西红柿下锅。这一步可以先放盐，用这种按压翻炒的方式把西红柿的汁水炒出来，再下入香菇和冬瓜，把冬瓜炒到稍微变软的状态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水开以后转小火煮4到5分钟。时间到了以后，加点胡椒粉、生抽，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以后，把肉片一片一片的下锅，用铲子轻轻的推动一下。这次不用盖盖子，中火煮2到3分钟。最后放上一把洗干净的油菜，烫1分钟。1分钟以后，少淋入一点香油增香。搅拌均匀就可以了，整锅倒在汤碗内。这种肉片非常薄，不需要煮得太久，肉片的口感特别鲜嫩，还有嚼劲儿，非常适合老人和孩子。汤汁喝起来也是特别的鲜美，每次做上一大碗，最后一点汤汁也不会剩下，用西红柿来打底更营养更开胃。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转发一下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